办个水管卡，多少钱5980，10次再送你20次洗头，先办个5980加680了吧？好，可以是吧？那你刷卡还是现金？刷老婆的卡。一个字，绝。今天是星期天，我跟陆哥从小区里边悠达走出来，来我们头疗吧，洗个头，做个脸。带露露最近被我 diss 的有点不自信了，要过来搞脸了，是吗？给我打个水果也行。给你打个抗皱的吧，你看你老的。可以。你得抗皱、美白加补水，你得全上。好，可以，我全上全套。谁请客？公司请客。你不请啊？我请也行。叫你妹请啊？叫我妹点。对呀。几个人上班早上？2个人。就2个人啊？我正好啊，扶你一个，扶我一个，然后我锁上门。晚班的12点过来。哦。12点过来。分早晚班是吧？是的，咱分早晚班。可以。好的。连着我早也用。嗯。我们俩刚吃完早饭，不用，我们自己买的有咖啡。我们这个店都装修1年了，还是感觉很好看，很温馨。今天我们俩包了 VIP 间，第一次来。为了给我使劲上，我开业1年了，我第一次开始准备做脸做做。那要不是说你的脸嘟噜着，说明老婆养得好，还是。一点都不注意形象，你是觉得你很配得上我是吧？配我出了犹豫，所以你才不注意形象了是吧？我这素颜，你那是贴个假面具在脸上能一样吗？假面具也有底子，就你这素颜再化上妆也好看不到哪儿去。那不一定。哎，咱们店里边来做脸的男士多不多？差不多20个有1个男士吧，反正基本上过来的男士也都是基本2人一起的，再来个单独的男士很少是吧？对。我一来就多了。你来干嘛？你来把你的男粉丝都带到咱们店里充卡是吧？对。来吧。这个可以有。680搞个超镜头10次，一次才68，把脸上的你的这黑头、毛孔啥脏垃圾都给你弄掉，尤其你这黑黑的脸盘。一次才68。对。直接办个10次的卡，还得送你1次头疗嘞。我一次680。1次68。然后再办一个水管卡，大哥，办个水管卡多少钱？5980，10次再送你20次洗头、按摩。那1年都不用动了。1年不用花其他钱了。是的。先办个5980加680了吧？好，可以是吧？那你刷卡还是现金？刷老婆的卡。看看我们店里边用的产品，都是我们缠润和纽烯之谜的专业线，而且都是正装。对，店里用的洗发水都是缠润的，还有专业线的。你看我们的产品可全了，这是我们缠润专业线的一些精油，按摩的精油。这老表装的不挺好的吗？那你说我这装修花了20来万嘞，装的都是给家装的标准，质量比较好一点，对吧？能感觉到哈。这个都说比较上档次、高大上。装的就是质感比较好。虽然同样拍出来就是大家觉得也就那样哈，但是如果同样的装成这种风格的话，我们想省钱的话，也可以几万块钱就装好，但是那个质感就很次。此时的陆哥睡着了，瞧瞧这耳欲聋的呼噜声，我觉得好笑又心疼。这2天他也挺累的，家里家外都得张罗。今天好不容易忙里偷闲，让他好好休息放松一下吧。哎呀，我累死了，这得腰疼，这2天还好点吗？你这知道腰疼了，你搁那打呼噜的时候都是你了。